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民间故事的世界，叙述者是高朗。我们来到今天的故事。明朝年间，山东青州府有一位富家子弟，叫王庆，父母早亡，给他留下了一份富足的家业。王庆自小也读过书，只因无人管束，后来书没读好，但练就了一身吹拉弹唱、吟风弄月的本事，经常与一帮浪荡公子往来于风月场之中。王庆风流倜傥，知趣多情，不仅惹得许多风尘女子神魂颠倒，连一些良家女子也被他弄得夫妻不和。妻子经常劝说他本分一些，但王庆不但不收敛，反而嫌妻子多管闲事，行为越来越出格。一天早上，王庆不知道刚从哪个良家里刚钻出来，走在街上，忽然一抬头，看见临街有一座小楼上，有个漂亮女子掀开帘，正在往外泼洗脸水。王庆一看不要紧，顿时抹了半边，腿脚也不听使唤，竟然僵在了原地。王庆毕竟是情场老手，下意识地咳嗽了一声。那位女子听见后，往王庆的方向扫了一眼，发现一个美貌公子正在盯住自己看。两面相对，四目相视，一个漂亮女子，一个风流帅哥。只见那女子微微一笑，王庆顿时三魂丢了两魂。只因为楼上楼下相隔，两人不便说话，王庆当时插翅飞上去的心都有。正在这时，楼里走出一位中年男子，王庆急忙回避，等他再往楼上看时，窗户已经关上，再也看不见那位女子。王庆又在下面走来走去，指望能再看那位女子一眼，可是再也没有了下文。王庆只好作罢，继续找地方寻欢作乐。可是今时与往日不同，不管身边的女子多么漂亮，不管节目多么精彩，王庆始终打不起精神，心思都在刚才那名女子身上。朋友们早看出王庆的异常，纷纷取笑他，王庆也不恼，只是一笑了之。好不容易挨到酒局结束，王庆又从原路返回，只盼望能再看那女子一眼。尽管王庆在那个楼下咳嗽的嗓子疼，也始终没见那名女子露面。王庆向周围的人打听女子家里的情况，这才知道这家姓潘，一家三口，夫妻两人带一个女儿。父亲老潘借助与官府有点交情，经常干一些吃拿卡要的事情，邻居没有一个不骂他。老潘的女儿叫香秀，刚好16岁，不仅人长得漂亮，而且还没有出嫁，在这一带很有名气。王庆打听明白后，便准备回家，不经意的又望了一下那扇窗户，只见那女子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站在窗前，一直在注视住自己。两人眉目传情，感觉心里都有些意思。从此王庆便经常在香秀楼下转悠，而且都是以咳嗽为号，有时见一面，有时见不上。但是因为老潘太霸道，两人一直都没有找到合适的机会。一天夜里，王庆在家里特别烦躁，就想一个人出去转转，不知不觉地走到了香秀的楼下，而香秀此时正好也倚在窗前，抬头赏月。王庆轻声咳嗽一下，香秀在上面看得清楚，两人会心一笑。王庆赶紧从袖中取出一个香囊，往上投去，正好被香秀接住，看了一眼便藏在衣服里。香秀身上没有带什么东西，只好脱下一只绣鞋扔了下去。王庆接住一看，小巧可爱，欣喜异常。两人互相打了个手势。正当热闹的时候，只听见香秀的父母在喊他，便匆忙把窗户关上了。王庆回家后，
自己回到书房休息，拿出那只绣鞋在灯下把玩，脑子里闪出一幅幅景象，心中想到，这事儿需要有个人从中牵线搭桥，设法上楼才好。如果只是这磨凭空磨牙，眼饱腹饥，谁能受得了？左思右想，王庆想出一个计策，这才安心地睡下了。第二天，王庆带上银子，便走到潘家附近，在一家茶馆里坐下，正好能观察潘家的动静。事情就是这么巧，王庆看见一个卖婆手里提住个小篮子进了潘家，过了有半个时辰，才从里面乐呵呵地走出来。王庆赶紧追了上去，近前一看，这位卖婆不是别人，正是走街串户的王婆，名义上是个卖花的，实际上是借此说没拉皮条，因此谁家的门都能进，谁家的事都门儿清。王庆把她叫住，说：王妈妈，最近怎么不常到我家里走走？我们家里那些女眷都等住你的花呢。王婆说：我早就想去拜会大娘，可惜最近总有些琐事，一时绊住了身子。两人边说边走到了王婆的门口。王婆有个儿子叫王猛，在家里做屠宰生意，为人粗暴，酗酒成性，有时坏脾气一上来，对王婆非打即骂。王婆请王庆到家里坐一坐，王庆却忌惮王猛的为人，不敢进去，说道：王妈妈，能不能找个地方借一步说话？王婆一听，说：我先进去放一下东西。过了一会儿，出来问道：大爷有什么事情尽管说。王庆把他请到一个酒楼上，点了好酒好菜，对王婆说：我有一事要麻烦妈妈，只怕你做不来。王婆笑道：不是我夸口，在这一带还没有我不知道的事情，更没有我想办却办不成的事情。有事情你尽管说，包在我身上。王庆说：如此便好。于是把身子探上前去，低声说道：我遇到一个漂亮女子，对我有些意思，可惜没有人从中牵线，一时间难以上手。听说王妈妈与她家里最熟，特意把你找来，去帮我知会一声。如果此事成了，我绝不会忘记你的恩情。今日我先给妈妈10两银子作为定金，事成之后我再奉送20两。说完便掏出10两银子。王婆眼前一亮，说道：银子是小事，你先告诉我是哪一家的姑娘。王庆把银子往他面前一推，说道：正是潘家的女儿香秀，你与她熟悉吗？王婆说：原来是那个闺女，我平时见她一本正经的，听说还是个纯呢，不像是要出来打野神的，她怎么住了你的道儿？王庆把自己如何遇到他如何送自己绣鞋的事情告诉了王婆。王婆说道：这个事情可不好办。王庆急忙问：怎么了？王婆说：他家的老子太凶，家里除了他们3人，再也没有一个闲人，平时家里管得严，不好进他的家门啊。这个我还真不敢打包票。王庆说：刚才你还说没有办不成的事呢，怎么现在往后缩了？难道是嫌我银子给的不够？如果你能把事情办成，我再多给你2匹好不了。王婆献了白花花的银子，心里早已动了火，想了一会儿，说道：如果你是真心想做成，我便替你去试一试。如果成了，是你们2人的缘分；如果不成，也不要怨我无能。这银子你先收起来，等事情办得差不多了，我再来找你要。只不过那只绣鞋要先给我，我带上它，好去做个花头。王庆说：你不收银子，我怎么能放心？王婆就等这句话，说道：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先收下，如果事情不成，我再退给你。
王庆把绣鞋从衣袖里拿出来，递给王婆。王婆仔细看了看，说了句妙，然后连银子带鞋都收了起来。两人又喝了几杯酒，便一起出门了。临别时，王婆又嘱咐道：此事性急不得，待我慢慢为你谋划。王庆说：好饭不怕晚，只求妈妈用心，静候佳音便是。且说香秀自从见了王庆之后，竟患起了相思病，整天茶饭不思，心想我若是能嫁这样一个人，也不算白活一世。但不知道他姓甚名谁。那天晚上，香秀得了王庆的香囊，恨不得当时跳下楼去与他一走了之。此后没事的时候，便把那个香囊拿出来把玩，对什么事情也都不上心。这一天，香秀又在家里犯花痴，忽然听到楼下有人说话，走到楼梯口一看，正是卖花的王婆，便赶紧招呼她上楼。两人见面之后，寒暄了半天，又看了半天的花。香秀从她的篮子里选了几枝花，付了银子，突然看见底下有个红绸包，香秀特别好奇，便问王妈妈这是什么。王婆故作神秘道：这是一个要紧的东西，你可看不得。香秀是个小孩子脾气，说道：怎么看不得，我偏要看。说完便上去抢。王婆假装躲避，却故意露了个破绽给他，让他把红绸包抢在手。香秀笑住打开一看，顿时傻了眼，原来正是那天晚上他送给王庆的那只绣鞋，瞬间脸长得通红。王婆顺势把鞋抢过去，说道：别人的东西你只管乱抢。香秀假装不知，说道：只是一只绣鞋而已，有那么珍贵吗？还神神秘秘的。王婆说：你是觉得没什么，但有人却把它看得比命还重，让我四处寻访配个对儿呢。香秀知道是那人来让王婆通风报信，心中欢喜，便也不好再隐瞒，取出另一只绣鞋来说道：妈妈，我这里倒是有一只，正它与它是一对儿。王婆说：鞋是对上了，可人怎么办呢？香秀害羞地低下头，说道：这件事情既然妈妈都知道了，我也无需隐瞒，正好借此问个明白。那个人是谁？平时是做什么的？王婆把王庆好好的夸奖了一番，说道：那位官人叫王庆，为人潇洒多情，家里财产颇多，现在整天对你念念不忘，茶饭不思。听说我与你熟，特意让我来与你报个信儿，可是怎么把他放进来呢？香秀说：你是知道的，我父亲特别严厉，管得又死，晚上熄灯之后都要来我房里照一遍才肯下去休息，怎么办呢？你有什么办法吗？王婆干这种事情特别在行，说道：办法倒是有一个，你晚上早些睡，等你父母查完房之后，依旧以咳嗽为号，然后把几匹布揭起来垂下窗户，让公子沿着布条爬上来便是。到了5更时分，在原路返回，这样岂不是神不知鬼不觉？香秀一听，高兴道：妈妈，那他什么时候过来？王婆说：你先别急呀，今天晚上肯定不行，我得回去告诉他，让他准备一下。你把这只鞋也给我吧，我以此为信物，回去向他知会一声，就明天晚上吧。香秀说：这样最好，等他明天晚上过来的时候，正好把2只鞋都带给我。两人又假装聊了一会儿，便散了。你说王婆这种人吧，害一个武大还不够，连着众良家女子都要害，这种人真是祸害。王婆出来后没有回家，而是直接去找王庆报信。可是不巧，王庆又出去鬼混了。第二天一大早，
王婆又去找他，家里人说昨夜没有回来，不知道去哪儿了。王婆心想，他娘的，找我的时候猴儿急，有好事的时候人却不见了，只好回到家里。此时王猛正在家里准备杀猪，让母亲上前帮一把。王婆说自己换个衣服便过来，王猛见母亲行动诡异，便跟着母亲进了屋。正当王婆换衣服的时候，突然掉下了一个红绸包。王猛是个见钱眼开的人，以为是银子，便捡起来查看，只见里面是一双绣鞋，有些失望，又看了2眼，叹道：谁家女子常一双这样的好脚儿，肯定是个有姿色的婆娘，若是能与她睡上一宿，也不枉此生。正当王猛发愣的时候，母亲见他正在看那双鞋，连忙过来抢，说道：赶紧把东西还给我。王猛知道母亲惯做媒的，往后一闪，说道：这鞋是穿旧的，却要用红绸包住，肯定有原因，你不告诉我，我便不还你。王婆平时特别怕儿子，便把整个事情的来龙去脉告诉了他。王猛听母亲说了此事，心生淫念，却假装惊道：母亲，你怎么不早对我说，差点惹出大祸来。王婆问道：什么意思？王猛说：俗话说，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这样的事情你们能瞒得了基石，万一被老潘知道了，你惹得起吗？他若是知道你从中拿了银子，牵线搭桥，要是耍起横来，恐怕连我的店都要搭上。王婆听儿子这么一说，顿时慌了神，说道：你说的有道理，我赶紧把这些和银子还给人家吧，可是不敢招惹这些爷爷们。王猛问道：银子在哪里？王婆便取出银子给他看。王猛一把夺了过来，说道：母亲，这银子和鞋都先放在我这里，万一日后他们从别人那里弄出事来，连累到你的时候，便把这些东西拿出来做个证物。若是到不了这步田地，这银子他们也不敢来要。王婆问：那王清那里怎么回话？王猛说：你只说老潘家管得太严，一时不好下手，若有机会再告诉他。他那个花花公子的习性，时间一长便会换了口味。王婆见儿子拿了银子和鞋，既不敢上来要，又怕弄出事来，更不敢去找王庆。且说王猛胆子够大的，拿住银子后，立即出去置办了一身行头，带上那双绣鞋，准备夜深人静的时候去赴约。3更时分，王猛到了香秀的楼下，轻声咳嗽了一下，香秀早在里面等不及了，便把接在一起的布条垂下窗子。王猛见后满心欢喜，顺着布条就爬了上去。2人对此渴望已久，根本没有时间说话，香秀就被王猛引屋了。当时全城没有点灯，互相根本看不清脸。事后王猛拿出绣鞋，2人还互相倾诉了一下想念之情，情不自禁，欲罢不能。直到4更时分，王猛才顺着布条下了楼。此后只要是没有月亮，没有刮风下雨的晚上，王猛必然来相会。如此持续了有半年之久。荒唐吧？时间一长，老潘夫妇就看出了女儿的不对劲，便3番5次地审问她。香秀只是不承认。一次，香秀对王猛说：这是我父母已经察觉，最近你先不要来了，万一被撞破就不好了。王猛虽然嘴上答应，但是心中不快，完事之后便回去了。老潘对妻子说：既然这丫头不承认，不如我打她一毒，看她还说不说。妻子说：家丑不可外扬，如果把事情闹大了，
最后吃亏的还是我们自己，还要被别人看笑话。我倒是有个办法，不如我们与女儿换个房间睡觉，到时就什么都清楚了。老潘说道，妙招儿。随后他们便让香秀搬到了楼下，睡觉的时候还把他的房门反锁上。老潘和妻子在女儿的房里睡下，说道，今晚若是有人上楼，我们便以偷盗论罪，当场结果了他的性命，然后窗户也没有锁死，专等抓人。且说王猛听了香秀的话，确实激天莫来，但后来实在忍不住，又想去找香秀，怕被老潘捉奸，随手便带了一把杀猪刀。可是王猛一连续了几夜，连着咳嗽了几声，就是不见香秀放绳子下来。本来他以为香秀睡住了，但接连几天都是这样，便有些不耐烦了，甚至有些愤怒。在一个伸手不见五指的深夜里，王猛直接扛住梯子去了香秀家的楼下，也不打暗号，直接顺着爬进了房间。且说老潘夫妇在女儿房里蹲守，一连10多天都不见动静，便渐渐放松了警惕。当天晚上，夫妻2人兴致很高，喝了些酒，还做了些莫正经的勾当，2人太累，便搂在一起睡住了。民间故事，少女贪饮，相约半夜咳嗽未好，媒婆夜间垂下布条即可。且说王猛摸黑到了床边，正要脱衣上床，只听见床上有2个人正在打鼾，心中霎时升起一股无名怒火，心想，难怪不理我，原来是又勾搭上别人了。这种无情无义的淫妇，还留他做什么？随后取出杀猪刀，一刀一个，结果了2人的性命，然后把血擦干净，顺着梯子下楼，扛起梯子就往家里跑。香秀见这几天父母也没发现什么，心里松了一口气，但第2天早上发现有些不对劲，一直到中午，父母都没有过来给自己开门，于是费了9牛2虎之力把门拽开，上楼前去查看，只见父母早已死在了床上。香秀哪里见过这种场面，当时就吓得乱喊乱叫，惊动了四邻和路人，大家都赶过来观看。香秀把情况向众人说了，众人见门窗都是好的，感到非常奇怪，只好帮助香秀去报案。这么大的事情很快便在城里传开了。王猛在家里也听说了此事，才知道自己杀错人了，后悔不已，便在家发起无名怒火。王婆见儿子最近不对劲，怀疑此事与他有关，但也不敢细问，吓得连门都不敢出去。知县听说发生了命案，赶紧升堂审问，发现此案有2个疑点。第一，家里什么东西都没有丢失，不像是盗窃杀人。第二，死者与女儿半月前突然更换房间没有道理。等知县好好打量了香秀的俊俏模样后，忽然想明白了，说道，此案肯定是奸杀，父母发现你与别人有私情，这才更换房间，奸夫见不能行奸，便激愤杀人。香秀听说奸杀之后，心里有鬼，便脸红脖子粗，连话都说不出来，这更加印证了知县的观点，便让左右给他上刑。香秀一个弱女子，哪里经过这种场面，没过几个回合，便把他与王庆的事情招了出来，而且把前因后果说得清清楚楚，但是只承认确实有奸情，但杀人之事一概不知。知县火速派人捉拿奸夫王庆归案。再说王庆，王婆子当时去找他的时候，被一个妓女绊住了，等他在找王婆的时候，王婆便以各种理由推脱。期间，王庆在楼下也见过香秀几次，
香秀误把王猛所做之事都扣在了他的身上，因此两人眉来眼去，其实都会错了意。等官差来捉拿王庆的时候，王庆正卧病在家，怎么也想不出来自己犯了什么事。在去衙门的路上，见众人们指指点点，议论纷纷，这才知道怎么回事，心想原来香秀是个不成器的烂货，差点把我也绕到里面去，枉费我一片相思之情。到了大堂之上，知县见王庆风流倜傥，不像是杀人模样，心中有些疑惑，便问道：王庆，你是如何奸骗老潘之女，又把他们夫妇杀死，从实招来？王庆卖弄风流是把好手，但遇上这种事情却吓得屁滚尿流，只是一个劲儿的抵赖。知县见他不招，说道：香秀已经招认，你与他通奸长达半年之久，竟还敢在这里抵赖。王庆一听，简直五雷轰顶，对香秀说：我是对你有情意，但何时与你成奸？你这不是血口喷人吗？香秀也不明白其中的原委，只把他当作是夜里相会的人，两人便你一言我一语的在大堂上吵了起来。众人这才把整个事情听明白，一致认为是王庆骗奸杀人。知县见王庆抵赖，直接大刑伺候，王庆被屈打成招，两人各被打了30大板，被夹在牢中。狱卒知道王庆家里有钱，都想借此敲他一笔。王庆也是死马当活马医，想让狱卒帮忙带他见香秀一面，两人想当面对质一番。最后王庆出了30两银子，狱卒便安排了他们两人见面。两人见面后，香秀还是异常激动，接着破口大骂。王庆让他冷静一下，再把整个事情经过捋一捋。王庆说了自己如何托付王婆，以及王婆后来如何推脱之事。香秀说了自己以咳嗽为号，放布条接人的事情，而且说几乎每天晚上都与王庆来往。没想到王庆却如此薄情狠心，还杀了自己的父母。王庆这才知道，肯定是有人冒充自己，做下了这丧尽天良之事。说道：既然你说我与你相处了半年，那我的音容笑貌应该是熟悉的，你再仔细看看，是我吗？若真是我，就是死了也不为过。听王庆这样一说，香秀反倒有些犹豫，说道：声音不一样，身子倒看着有些相似，只恨都是在黑暗中，实在没有看清楚。我只记得你后背上有一条疤痕。狱卒们在旁边听了此事，也觉得不可思议，但听说有东西可以指认，当时就让王庆露出后背查看，根本没有发现任何疤痕。这一下香秀也懵了，才知道自己确实是被人骗奸了，而且还冤枉了王庆。狱卒们发现了重大线索，赶紧向知县报告请功。知县知道此事后，将整个事情原委又审问了一遍，发现此案还有一个关键人物，就是王婆。王婆很快被带到县衙，知县也不问话，先让人打了他30大板。王婆受不了苦，便把儿子拿走绣鞋，以及与儿子诓骗王庆的事情都说了。知县又让人把王猛捉拿归案。抓到王猛的第一件事，就是先查验他后背上的疤痕，果然与香秀所说一致。知县此时已经确认王猛是凶手无疑，但王猛还是叫冤喊屈。香秀一听到王猛的声音，大叫道：正是此人，他害得我好苦啊！王猛这才发现人证物证据在，也不好再抵赖，为了免打，便把自己奸骗及杀人的事情统统都招了出来。知县让人先打王猛50大板，问成死罪。
王婆因引诱良家妇女成奸，被判流放。王庆虽说没有成奸，但此事皆因他贪淫而起，也被判为流放，只是允许他家里取保纳赎。至于香秀与人成奸害死父母既成事实，虽说被人骗奸，但也因自己贪淫所致，被当场判未斩罪。香秀听后万念俱灰，心想：我被王猛骗奸，父母因我而死，羞愤难当。我已无颜活到斩首那天，起身便撞向了大堂的立柱上，当场脑浆迸裂而死。可怜一个如花似玉的少女，因为一个淫字，害了一家人的性命。知县见香秀当场撞死，心中不忍，一气之下又让人打了王猛50大板，只给他留下一口气等死。然后让人把老潘家中资产变卖充公，买了3口棺材把他们埋了。且说王庆见香秀撞墙而死，心中十分可怜，想到都是因为我的不检点，才害了他们一家人。回家之后，王庆上交了宝银，调养好了身子，在寺庙里摆了一个道场，超度香秀父女3人。从此自己吃斋念佛，再也不干奸淫妇女之事，一直活到70寿终。正所谓万恶淫为首，色字头上一把刀。此故事虽说有些夸张，但却皆是因淫而起，这里面有太多的巧合，如果有一个环节或者某个人存有正念，都不会出现最后的恶果，至今对世人还有很大的教育意义。切莫做那些偷鸡摸狗、淫人妻女的勾当，报应迟早会来，只是早晚而已。邀请大家继续看下一个故事，民间故事。工地挖到骨头，瓦匠工前换骨头掩埋。松鼠，我治你腿伤。南宋孝宗年间，宁国府泾县的一个泥瓦匠阿远，第一次走出深山，想看一看外面精彩的世界。他一瘸一拐地走到一个镇上。阿远来到人多的地方，打听谁家的屋子需要修葺，收费便宜或管饭就行。很快就有人请他修院墙，或修屋顶漏水。有些人给钱，有些人请他吃顿饭，这些他都不介意，因为他的盘缠都给了一个生活困难的老婆婆，他自己需要填饱肚子，也需要挣些钱作为盘缠去南陵县城。一晃几日过去，冰雪融化，小草发出了嫩芽，柳树出现了新绿。那日阿远帮老翁修葺完房屋，老翁请他吃饭表示感谢。饭间老翁说：阿远，你真是大好人啊，听说镇西南的刘财主在盖新宅院，你不妨去看看，或许能找到事做。阿远吃过饭，谢过老翁，到刘府门前说明来意。仆人莫好气地说：走走走，我们老爷建大宅，早就请了领头的工匠，人员齐备，已经动工了。阿远没有放弃，连忙笑脸相迎说：大叔，我初到此地，人生地不熟，还请见谅。既然如此，烦请告知宅院建在何处，我去工地看看能否找点活干。俗话说伸手不打笑脸人。仆人看了看阿远，指了指南方，说道：从这里往南走5里路就到了，你能不能找到事情做，我就不知道了。阿远谢过仆人，到了工地，打听到领头的冯师傅，自报家门，说是来找活钱的。冯师傅看了看他，冷笑道：你的腿好像不好使吧？这样还能做泥瓦匠？阿远连忙说：冯伯，我虽然腿脚不好，但我10岁就跟父亲学做泥瓦匠，你若不信，我愿意工钱减半，您让我试住做几天，是走是留，你再做决定。此时一个小伙子忽然说道：
师傅，听阿远的口音，好像是我的同乡。我们正在造工匠的临时住所，有个泥瓦匠在家过年还没赶过来，不如给他一个机会吧。冯师傅点了点头，示意让阿远跟小伙子走。阿远谢过冯伯，他边走边问小伙子的情况。小伙子说，阿远兄弟，我叫阿庆，是木匠，刚出师，冯伯是我师傅。阿远看了看工地，很大，人挺多，有人在挖地基，有人在搬运木料和石料。阿远被安排去修建工匠的临时住所。阿远认认真真做好分类工作，他不仅做得好，而且速度快，引来同行的称赞，也有人向他讨教，他都一一细说，毫不隐瞒。大约在申时，下午4点左右，忽然挖地基那边出现了躁动。阿远不是喜欢看热闹的人，继续做自己应该做的事情。不多时，阿庆气喘吁吁跑了过来。阿远礼节性地和他打了招呼，问他跑来干什么。阿庆说，我去找师傅，那边挖地基的时候挖到骨头，让我找师傅去看一看，你也去看看，长长见识。阿远怕耽误事情，没有去。等阿远找到冯师傅回来时，看阿远还在干活，就说，阿远，一起去看看吧，虽然不是人的骨头，不过看着很奇怪。阿远见阿庆喊他时，冯师傅没说什么，他也跟着去看了看。只见约有1丈多长的白色骨头缠着另外一具灰色的骨头，庞父经历过一场激烈的战斗，双双毙命。大家纷纷议论说，身形长应该是巨蟒，而被缠住的看头型和牙齿应该是松鼠，但又不像，因为没有那么大的松鼠。有人说是野猪或者老虎。工匠们问工地领头的冯师傅怎么处理，要不要告诉刘财主。冯师傅想了想说，盖房子这种事情很常见，动物骨头而已，也不用报官，更不用告诉刘财主，找人搬走扔了，别耽误了工期。阿元仔细看了看灰色的动物骨头，觉得是松鼠，忽然想起曾经大雪封山，在山洞中待了3日，幸亏有松鼠的相助的粮食，他才不至于挨饿。如今遇到他们同类的骸骨，怎忍心弃之荒野？阿远连忙说，冯师傅，万物有灵，即便是动物骸骨也该掩埋才是，怎么好弃之荒野呢？我现在就把它搬走，等我干完活我来处理怎么样？阿远说完这句话就觉得有些不妥，因为感觉是在教冯师傅如何处事。他刚想解释，果然冯师傅脸色不对，没好气地说，既然你这么有爱心，那你把它买下来吧。冯师傅这句话说出了，阿远觉得再解释下去恐怕更不好了，可是他身无分文，哪里有钱来买呢？阿远只好说道，冯师傅，您看这样行不行？我这几天不要工钱可行？很快围观的工匠窃窃私语，因为阿远这么做又不耽误事，不给阿远干活的工钱就有点过分了。阿庆说道，师傅，阿远本来工钱就减半了，现在又不要工钱，那不是白钱了吗？师傅，还是别扣他工钱好吗？但是冯师傅高声说，怎么，你也不想要工钱了吗？既然他这么说，那我就成全他，就按他说的办，扣10天的工钱，大家都散了，赶紧干活去。阿庆还想说话，阿远将他拉开，说算了，然后收拾好骸骨搬到一旁，赶紧去做该做的事情。傍晚，这个工地专门有人埋锅造饭，阿庆领着阿远一起去吃饭。吃过晚饭，阿庆说帮阿远一起去掩埋骸骨。阿远说，谢谢你一片好意，忙了一天你应该累了，
你早点休息，我去就回。阿庆说，那好吧，说实在的，我有点怕黑，晚上工地搭建的有窝棚，你回来后来找我，晚上我们俩凑合睡一夜，等临时住所做好了，我们就有地方住了。阿远说完谢谢，就去处理骸骨。他想住巨蟒和松鼠生前一起缠斗，应该将它们分开掩埋才是，可是它们纠缠得太厉害，很难分开。阿远无奈，只好拿出挖刀，念念有词道，二位，既然要将你们分开，难免会伤及你们的骨头，还请你们莫怪呀。阿远本想用挖刀撬开试试，不行再用刀砍，可是说来也奇怪，他的挖刀接近纠缠之处，轻轻拨弄就开了，庞佛是2个武林高手决斗僵持时，稍微动一下就分散开来。更奇怪的是，巨蟒的骸骨散落成一块一块的，阿远赶紧找来包袱将它包了起来，松鼠的骸骨完好无损。于是阿远抱住松鼠，提住包袱，往工地不远处一条河边走去。蟒蛇洗水，阿远用挖刀挖个小坑，将它埋葬在河边，然后过桥到河对岸，是个山坡，再往前走就是大山。松鼠喜欢树木，阿远也用挖刀挖了个小坑，将它埋葬在树下，这样蟒蛇和松鼠隔住一条河被掩埋。阿远刚想转身离去，忽然掩埋松鼠的地方发出了嘶嘶的声响，当他回头一看，借助月色，只见地下冒出一丝丝青烟，青烟聚拢，骤然变成一个巨大的松鼠。大松鼠突然口吐人言，说道，巨蟒，莫成想你将我缠死之后，竟然修为大增，如今还修得人形，那我也不怕你，拿命来。事发突然，阿远还没来得及拔出挖刀防御，就被松鼠一掌拍倒在地。眼看松鼠扑了过来，突然有3只松鼠跑了过来，拦住了大松鼠，呲哇乱叫一番。只见大松鼠看上去变得不像刚才那样面目可憎，和蔼了起来。他走到阿远面前，双手庞佛作揖一般。他还说道，不好意思，误会啊，我还以为你是巨蟒幻化的人形呢。刚我家人说那日在山洞，是你说不要伤害他们，还有不拿走他们的过冬粮食啊，谢谢了呀。阿远心想，那日在山洞中幸亏没有伤害那窝松鼠，否则今晚可能难逃厄运啊。他见大松鼠对自己没有恶意，连忙问他和巨蟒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大松鼠叹了口气说道，我本是山上的松鼠，后来有了修为，可以修行，可我的家人修为不高，暂时还是普通的松鼠。10年前我在外面找吃的，准备过冬，结果我遇到巨蟒，我身后不远处就是我们的窝，所以我就将巨蟒引开。那巨蟒似乎也在修行，一直苦苦追了我很久，一直追到你发现我们骸骨的地方。我们打起来也不知道打了多久，最后我们都精疲力竭。虽然最后巨蟒被我打死，但是他在最后时刻死死地缠住了我，让我无法脱身，窒息而死。刚才我发现自己身处黑暗之中，身上精气充沛，就飘了出来，竟然还能幻化成松鼠，莫非您是高人？对我做过什么吗？不过刚才我打你时，又觉得你很一般啊。阿远就将下午发生的事情说了一遍，又说自己只是普通人，并没有做过什么呀。大松鼠想了想说，不对，应该是你的挖刀很神奇，拿出来我看看。阿远拿出挖刀，大松鼠看了又看，说道，你的挖刀灵气充沛，且威力无比呀，想必是它上面的灵气救了我，多谢恩公啊。
阿远觉得很纳闷，毕竟自己是个寻常的人。不过他想起灵儿的魂魄打伤的事，突然觉得这袜刀确实非同寻常。他连忙问道：那巨蟒为何没有活过来？我将它埋在河对岸呢。大松鼠说：想必那巨蟒修为一般，早就被我打死了，又或者是它作恶多端，伤害过无辜生灵，所以袜刀的灵气对它没有用吧。阿远这才松了一口气，连忙说道：天色已晚，我要回去了，既然你和家人团聚，就赶紧回去吧。说完，阿远一瘸一拐地往回走，忽然大松鼠拦住了他的去路，说道：恩公，你对我恩同再造，我见你走路跛行，甚是不忍心，我有办法可以治好你的腿。阿远一听非常激动，这可是他10几年以来的梦想，忙问有何办法。大松鼠说：既然我没死，有了新的身体，我的骨头还埋住干嘛？速速将它挖出来，我有办法。阿远照办，大松鼠又让阿远用袜刀取一块松鼠腿骨，阿远也照办。忽然大松鼠口中吐出一丝青烟，飘到骨头上，骨头缓缓从地上飘了起来。大松鼠突然用力一吹，那块骨头竟然融入了阿远的腿中。阿远一阵钻心的疼痛，汗珠都流了出来，正想问怎么回事，大松鼠说：恩公，忍耐些，一会儿就好。果然不多时，阿远的腿不再疼痛难忍，变得很肿胀，慢慢肿胀消失。大松鼠说：恩公，你走几步看看。阿远赶紧走了几步，发现跛行的腿恢复正常，他忍不住跑了几步，发现很轻松，连忙来到大松鼠面前，叩谢他的大恩大德。大松鼠从自己身上掏出一颗小松果，递给阿远说：恩公，要说谢，应该是我们全家谢你才对。这颗松果你拿住，随身携带，你若遇到危险，拿出来可以助你逃离危难，就此别过，有缘再现。10几年的腿伤好了，阿远欢喜异常，一路跑回了工地去找阿庆。阿庆还没睡觉，他在听几个年纪大的工匠讲述奇怪的见闻。他见阿远气喘吁吁跑回来，以为发生了什么事情，连忙说：阿远，我看你好久都没回来，所以才在这里听他们说话，等你回来，你没事吧？是不是遇到了什么危险啊？阿远连忙说自己没事。阿庆长舒了一口气说：没事就好。咦，刚才我看你过来的时候，好像你的腿好了，莫非你像老工匠们说的那样，有什么奇遇吗？快说来听听吧。阿远不想在众人面前说，他看了看周围的人。阿庆连忙说：各位老师傅，夜深了，阿远也回来了，我休息去了呀。路上，阿庆看住阿远走路正常，他激动地围住阿远转了几圈，说道：太好了，我师傅觉得你腿不好，你才只要1半的工钱，其实我看过你做的活，比其他瓦匠手艺都好了。因为骨头的事情，你现在有好些天连1半的工钱都没了，现在你的腿好了，明天我就和师傅说，给你1半的工钱，这样才公平。阿远看住阿庆，忽然觉得心里暖暖的，因为离开家时，母亲曾叮嘱过谨慎交友，但眼前的阿远，从第一次见面到现在，一直在帮自己，替自己说好话。在家靠父母，出门靠朋友。想到这里，在阿庆搭的窝棚里，阿远敞开心扉和他聊了起来。阿庆听得时而落泪，时而感叹，时而高兴，时而啧啧称奇。阿庆说：听你说的，我们是同龄，你比我大月份，以后我叫你远哥吧，
你真的很善良，很有想法。我虽然已经出师，但是还是觉得离开了师傅，怕找不到活干。阿远说，事在人为，我是因为要找我姐姐，你跟着你师傅也挺好的，这样少操心，只管干活，哪像我到处打听找事做，做了这家，不知道下家在哪里呢。阿庆说，好男儿志在四方，是该出去闯一闯。我学徒3年没有工钱，接下来2年好像少得可怜，听师兄说师傅给的工钱只够春节回家给父母买些礼物的了。刚才你说在这里只是临时做做，攒到了盘缠就去南陵县县城，到时候能带上我一起吗？我也想出去见见世面，我家中有姐姐、哥哥还有弟弟，他们可以照顾我的父母，你愿意带上我吗？阿远说，这样不好吧，你师父知道了会不高兴的，我岂不是挖了他的墙角？阿庆叹了口气说，你说的也是，我再想想吧，时候不早了，你听旁边都有打呼噜的声音了，我们也早点休息吧，每天还要早起干活呢。2人挤在一起，不多时睡住了。天还没亮，忽然2人被吵醒，有人冲了进来，大声喊道，那堵墙是谁砌的？是新来的阿远砌的墙吧？一泼尿就把他冲倒了，还把人给砸伤了，赶紧去看看。2人大吃一惊，赶紧起身穿好衣服跑了过去。第3集完，接下来阿远会经历什么呢？精彩内容且看下回分解。第1集，民间故事，瓦匠出山闯荡，大雪封山遇险，好友请丢下我逃生去吧。第2集，民间故事，瓦匠帮老妪修房屋，借宿他家，故有托梦，叹女儿不是人。声明，本故事旨在传承民间艺术，劝人为善弃恶，弘扬传统美德，与封建迷信无关。图片来自网络青山。笔者说，这是一个连载故事，主要讲述的是泥瓦匠阿远为了出走大山，寻找姐姐，历尽艰难险阻，尝尽人间生离死别，爱恨情仇。本集当中，阿远帮助老翁修葺房屋，经他介绍找到了活干，可是因为腿疾只收了1半工钱，又因为发现了动物骨头，最后连1半的工钱都用来换骨头了。善良的他将巨蟒和松鼠纠缠在一起的骨头分开掩埋，意外救活了有修行的松鼠，差点遇险。好在他曾在山洞中放过松鼠家人，不仅没有遇害，反而治愈了腿疾。正所谓人善人欺天不欺，好人有好报，但行善事莫问前程，自有庇佑，大家觉得呢？故事到此结束，谢谢您看我的故事，您在下方留言，记得要订阅加分享，谢谢您已经看，下期您视频见，再见。